绑上发带，唱起歌坛后辈小情歌，依旧甜美而气质。她是方季惟，资深玉女歌手，51岁了，岁月似乎没在她脸上留下痕迹。 方季惟生来就是吃这行饭的，高中是学校风云人物，高挑身材，长相甜美，被唱片公司相中。1988年以本名叶纯华出道，后来改名也换了公司，才20多岁，已经在歌坛红透半边天。已经上满了所有台湾的节目，还有电台，我一天要跑9个通告。那你的思绪不再显得凌乱。 清新阳光的健康形象，不止专辑每出必卖，更是军中情人。幕中情人好像工商界的、主持界、演艺圈全部一起选，然后我当时是女孩子第1名。是幻影，是梦境，是狂喜，是悲情，是眼睛看不到的痛，是双手摸不着的爱。方季惟不只有外貌，上天更赐了她好歌喉。琼瑶阿姨钦点她演戏，连片尾曲也包了。是最糊涂了，错把我嫁到你家了吧？你快开门了！ 一路顺风顺水，还被知名电影人王晶相中，在周星驰电影里担纲《赌侠2》的女主角。你疯了？怎么了？我们不是玩得很开心吗？现在又没有别人在，你不要这样对我啊！我整天都在这儿，我看你一定是见鬼。如果让你遇见我，而我依然年轻，也相信永恒是不变的风景。如果让我离开你，而你能平静，只愿你放心，也不要担心。 当红的方季惟成了卖座保证，不过光彩背后，从童年到出道，其实一直在为爸爸还债。当时的那个钱还蛮多的，妈妈每天都在哭啊，以泪洗面啊，这样子。那我就跟他说，没关系啊，我可以慢慢努力。我小时候就看到妈妈非常的辛苦，我就是想说有一天我可以长大，我就赶快自己独立赚钱养她。从不过问家里的事，方季惟只知道小时候家里3不5时就有人半夜来敲门讨债，妈妈带他跑通告，他也陪着妈妈摆摊卖红茶，跑给警察追。但老天爷给他的考验还不止一件。天发现喉咙这个地方长了一个凸的东西，像球一样凸出来。穿刺2次之后呢，他说确定是95%滤泡癌。在事业巅峰之际，他被医生诊断为甲状腺滤泡癌，必须立刻动刀。公司得知后，还说服方季惟录一个特别节目。结果我的爱情，我已倦了，已经太累。开刀前，方季惟还在还债，只想休息1到2年就复出。但当时的公司把他的病当成新闻炒作，还一度传出他要退出歌坛。进了台大医院进行开刀切除手术，9点30分钟手术完成，送出了开刀房。其实我一直都没有说退出，但是反而是那时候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我必须要还很多的税金。可是我没有领到很多钱。独自面对被媒体的误会、健康上的巨变，让他演艺生涯几乎中断。中间曾经做过直销，但定走过17年。2012年改了名字中间的惟字，以方季惟重回演艺圈，再度重新发片。
较不会怨天尤人。我相信事在人为。海鸥飞，我的心也飞，不再依恋。从此天南地北让你追，追到千山万水之外。历经51年沧桑岁月，重新站上舞台，一双依旧清纯的电眼，要告诉大家，方季韦依旧没变。